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科技来人的频道。我们频道主要为大家分享好玩好用并且免费可以白嫖的软件网站的推荐。今天的节目内容是翻译。很多小伙伴知道翻译的话，那谷歌当然是首当其冲的，大家首选的翻译的一个工具。那我们来看一下，除了谷歌还有没有其他好用的翻译的软件，好吧？那我们先看谷歌，因为大家很了解嘛，那我们就跟不了解的小伙伴先讲一下。谷歌呢，作为全球化的一个公司，那它的业务非常非常的多，其中就包括了多国语言的交流翻译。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它这边会列举我们常用的什么中文英文德文然后你可以进行一个替换选择，比方说你除了英语，你对韩语是需要掌控的，是需要翻译的，那你可以把韩语选择，然后这个德语呢我们就改成中文。如果你找不到的话，你在这块找不到的话，那你就直接搜索，好吧？直接搜索英语，好，然后点击确定，那你就会用英文来进行一个输入。这边呢就是输出成什么语言，一般情况下呢大家都有自动监测语言就行了。那比方说我们搜索你的名字，打完以后呢，它实时的这边就是有两个按钮，一个是播放声音，一个是麦克风。麦克风就是它可以记录你说出来的内容，然后实时的去呈现在这个输入文本当中。我们听一下，你的名字，对，它是会播放语音的。那这边呢，你想输出成韩语，那它这个地方就是韩语的你的名字。然后这边呢会牵扯到几个输出带来的连带的按钮，一个是复制，一个是改善，就是拿笔然后去修改这个，就是你觉得它可能翻译的不准确，然后你可以帮它去做调整。这个呢就是三个点呢，就是分享的一个按钮分享的一个按钮。今天呢我是没有用鼠标，就是以触屏的形式跟大家交流。它这边呢支持5000个字以内超过5000个字的话可能就会缺失后面的内容，这边你也可以点击这个互换的这个按钮，就把它交替的变换一下也是可以的其他的就没什么了。还有这边是支持文档，对，文档的一个统一翻译，比方说你有 Word 或者 TXT， 它应该都是支持的。这边你只需要把你的文件拖进来就行了。这边看他说了，请上传格式为 Word 97版之前的，然后呢2007版以后的，然后什么 ODF、PDF、PPT 这些格式它都支持的，还有 TXT 还有 Excel 它也支持的，那也是非常方便的，好吧？这是谷歌搜索的一个情况。那我们来看还有没有其他的搜索值得我们选择。对，同样是一个类似的版面，然后呢这个呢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就是说如果大家为了要验证有来有回的一个内容，就是是否准确呢，你可以通过多个搜索引擎的翻译功能去调整到最通顺的一个状态，好吧？那我们这边看你的名字，对，那这边它就会给你翻译成俄语的。还有一个是什么？还有一个是偏向韩语的，我给大家看一下，就是一个韩国用户用的比较多的一个翻译，
就是科技烂呢会跟一些其他国家的一些同事然后进行交流，那可能就会用到类似的这种翻译工具来做背书，帮忙做支撑，对吧？最近呢跟韩国的一些同事接触，然后并且了解到了如何更好的跟他们交流。那我们这边同样是它自动监测的，然后你的名字对，然后呢它就可以翻译的，就是要比谷歌翻译的要准确一些这是我也是听我们的韩国翻译他是这么说的。你的名字哪一点？对，就这3个翻译比较不错的科技烂在用的3个翻译的一个网址。一个呢就是大家比较熟知的谷歌翻译就是包罗万象全球化呈现的非常好，各个国家的语言的一种变换，然后呢它不会有针对性的，就是它没有地方针对性的这种翻译的精准度，但是它是全球化的一个状态，就是大体上翻译过来都能理解。那翻译到点对点的话，那这个就是这个是俄语的，这个是俄语系的翻译工具。那这个呢是韩语系的翻译工具，那就是他们的一个侧重点不同，而且针对的用户不同，所以大家可以酌情去使用。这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3个翻译类的小工具网址呢我也会放在视频的说明区，欢迎大家去尝试，然后多学一门外语，或者说是多了解一些语言，对你今后的一个认知也会有一定的帮助。大家不是有些朋友呢可能会喜欢看一些美剧韩剧日剧对吧，俄剧这种会用的比较多一点，然后呢大家可以针对性的去学习。那欢迎回来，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结束了感兴趣小伙伴可以订阅，打开小铃铛，未来我们还会为大家奉献更多丰富多彩的机智白嫖的内容，当然也会有一些恰饭内容，对，也欢迎大家的理解和支持。对，好，那就这样，拜拜。